泉水洒下，热气飘散，碳酸氢钠泉因为阳光照射角度呈现超美淡蓝色。大概五六次有了哦，一假日一休息，我们就跑这边。好，那平常也会来，目下是咕溜咕溜的咕溜。这个地方世外桃源，人间仙境，空气好，然后这个泉比日本的那个汤泉都还好，它这个是源泉，非常棒，非常干净，而且空气很好。不用到日本或冰岛，又舒服又梦幻的鸠之泽温泉就在宜兰太平山。鸠之泽泡汤赞，泡过的都说赞。鸠之泽温泉日治时代就存在，源泉从山砾石缝中流渗出来，泉质清澈无臭，洗后皮肤滑润，更可以舒畅筋骨，美容养颜，更有美人汤之誉。那是有二至三个人吗？不想人挤人，也可以预约家庭式汤屋独享温泉。天气渐凉，不只要来泡汤，还要吃上温泉蛋。竹篓缓缓放下，温泉烫得疯狂冒出超浓白烟，等待十五分钟捞起温泉袋，趁热拨开。要少了。这里的温泉蔬菜也不能错过，想吃玉米、茭白笋、玉米笋，只要下温泉一煮，全都散发浓浓温泉香。没有人，比较干净，这里比较好，比较好呀。你看之前要收费。所以现在不用收费了。现在入园都免费了。来鸠之泽温泉泡汤之余，也可以来走我们鸠之泽吊桥。走上吊桥，往下一看，幽静山谷尽收眼底，让民众忍不住拍照留下倩影。秋季来到太平山国家公园，不只有得泡，有得吃，还有超美枫叶步道。沿着中央阶梯，走在红叶隧道下，漫步在枫红之中。秋冬季封面经过，来到太平山，再来观赏云瀑美景。对流旺盛，气流穿过山脊时，云雾宛如变成大浪，从山头涌来，慢慢的倾泻而下，仿佛是翻腾的瀑布。云海再搭配夕阳绝景，更是美不胜收。漫步在云雾之中，享受最惬意的秋季旅游。记者林雨轩、曹娇仁，宜兰采访报道。